嗨嗨，大家好。今天我的专案是数位韧性情境分级，然后整理一张目前 work in progress 的结果是整理了一张灾难的分级表。那从网络塞车，然后分境内跟境外，然后后面有个情境的叙述，那就是从速度慢到就是部分中断到完全中断，那境外就是从轻度障碍、中度障碍到完全中断，然后有几个不同的等级的网络障碍的情境，然后后面还有几个就是战争时期的状态。那我接下来的一个 to do 就是要把这两张表格把它 map 起来，就是如果下面这个大一点，好，如果下面这个情境可能是下面这件事件可能是对应到上面的某一个情境，这样这是接下来的第一个 to do。 然后接下来的第二个 to do 是要收集相关的 G0B 的专案，要把它全部列举出来，然后再把它放到表格里面去。然后第三个 to do 是要把我想要再收集，就是更多现有很多智库或者是外国的智库啊，都有做相关的研究，然后相关的兵推，那他们里面都有一些想定，那我想要就是收集这些想定起来，把它也放进，把他们的想定如果有我们这张表里面还没有想到的东西，就把它收集进来。好，那这些都不是最重要的事情，最重要的事情是12月30号第一次韧性松在 NPO Hub， 那现在已经开始报名了，大家一起来做就是数位韧性相关的专案吧，在12月30号。好，就这样，谢谢。